呼吸，只要不断气，能当家禽戏吗？就不会死。啊！简直欺人太甚！哎呀，我的灵力呢？ 你再敢动我，一个汗毛试试！待会儿不要离开我身边三步。我甩都甩不开。嘿，你干嘛？拉着你的吗？这里来吧。约莫是。 看上你了，你也不看看，站在你面前是什么样？知道了，这么个连敷衍也算不上的。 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回答算怎么回事？还有那个笑容，那是什么笑容啊？连嘲笑都比他更带有褒义之分吧。